长期反复咳嗽的小朋友，咳嗽好了之后，一定要调理好脾胃。经常有的家长会跟我说，我家孩子咳嗽好了2、3天，天气一变冷或者一受寒，又开始咳嗽，反复咳嗽。其实根本原因就是脾胃虚弱，抵抗力差，出汗多，痰湿内蓄所导致的。从我们中医的角度出发，脾胃为生痰之源，百病皆由脾胃生。如果孩子脾胃功能不好，抵抗力就比较差，孩子就容易出汗，毛孔处于张开的状态，风一吹就会容易反复受邪，反复咳嗽、感冒、流鼻涕。我们治病要求本，不能一味的去治感冒、咳嗽、发烧。如果反复咳嗽，就会引起肺气亏虚、邪气内聚，这样子邪气淤堵，小朋友阳气发不出来，就会容易长不高、长不壮，很多孩子就会黄黄瘦瘦。所以长期咳嗽的孩子，除了止咳之外，一定要调理好脾胃，调理好小朋友的体质，恢复抵抗力，孩子才能健康的长高长壮。